气罐做一个音响，挑战 KTV 音效。先把阀门打开，放出多余的气体，再灌满水，这一步一定要做。大概画一条中心线，画出喇叭的孔位就可以切割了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把1级头盔戴上。再稳妥一点，先切一刀，让水自然流出。记住我这个方法，生命诚可贵。Nice， 这下就可以安心切割，不用担心爆炸了。把圆棍套上砂纸打磨，打个小孔。预打小孔之后，再用大钻头扩孔，这样打孔会更轻松。为了安装这个高音喇叭呢，我又做了一个木头底座。再把这个圆环切下来，把切的不规则的地方打磨圆滑，再精细修整一下。做出这样的弧面，再涂成黑色，喷上这个脱漆剂。我以为喷上之后会是这样，结果是这样。还得角磨机才是真诚的必杀技呀！好，这个箱体就做好了。其实做音箱的材料非常简单，就是一个中低音喇叭、一个高音喇叭，还有一个功放板，加上箱体就可以了。把打磨好的箱体喷一个自己喜欢的颜色，就可以开始组装。怎么在家里面喷漆啊？又臭又有甲醛。这不外面下雨了吗？不用担心，我们有飞利浦空气净化器 AC4228，有它在，什么油漆味、甲醛都别想嚣张。它除甲醛是专业的，只要3分钟整屋换新空气，高效净化。看看这厚厚的滤网，飞利浦从1941年就开始研究空气净化了，底蕴在这儿了。而且它早就已经坚守岗位了。喇叭是放在卧室，宝宝睡眠前也不用担心。它有母婴医护双认证，加极致静音，加30种深度净化，还有非常便捷的智能管家系统，设定一次就可以享全年无休的纯净空气。有了它以后啊，在家多省工，搞得乌烟瘴气就不会挨骂。等漆干透，在孔位周围贴上密封条，再接上喇叭线，这里注意有正负极之分。先从小孔位的高音喇叭安装，再插上高低音喇叭接口，固定好功放板，再塞入吸音棉，方便喇叭能过个暖冬。最后装上低音喇叭，安装好3根万向支撑脚，就可以在家唱卡拉 OK 了。遇上會不管小與非，卡拉永遠 OK， 生生鬥半死，卡拉也會 OK。显然这个音质是各有千秋的，但也非常适合某些在家自嗨的朋友们。